年收入破百万，青年创业家分享秘诀。因为我工作才25000，我会认为我应该值得更好。青年突破现状，创业获利百万收入。但是他现在已经做了蔡依林团队，接下今年金钟后台造型。年收入1000万也很好哎。我卖一些。这可以一千万。所以你的特点在哪边？你觉得你可以回想？好可爱，好可爱。就在今晚11点，《麻辣天后传》准时上朝。